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阿法。然后这一期我们来看一下元素周期表第16列第3个元素，就是打字机。然后它这个打字机，它的原理还是比较简单的。我现在来创建一个文字做一个演示。这个文字还是最经典的1、2、3，然后我们将它对齐到画布中间，让它往下挪一些。现在我们1、2、3是没有动画的，我们需要让它做出一个打字机的动画，就是这种卡顿的打字机。我们首先就是给它开启一下逐字3D 化，接着我们给它添加一个缩放，这个缩放我们直接给它缩放改成0。这样它们全部都缩成0了，都看不到了。然后我们再进到范围选择器里面，再进到高级里面，在高级里面我们需要将它的平滑度改成0。这个平滑度有什么用？我们待会再说。我现在先说它的偏移，我们将偏移 K 一下帧，这个偏移是从0%往过20帧左右，我给它改成100%，这样它就能生成一个从左往右一个正方形，然后效果的应用。应该能感受到，然后它这个平滑度的用处是什么？就是在这里。我现在将平滑度调高一点，然后我们现在再看一下它的效果。可以看到我们的1、2、3，它是有一个平滑在的，它并不是一下子就出来，没有那个卡顿的感觉。如果我们将平滑度改成0的话，它就是有一个卡顿在的，像一个卡顿的效果，更有打字机的感觉。它的原理还是非常简单的，然后你们也可以去尝试一下上斜坡跟下斜坡。我们看一下上斜坡，上斜坡的话它就有一个斜坡在的。我们的效果是先被应用上去，后面逐渐的被恢复。然后下斜坡的话就是刚好相反，效果首先是没有应用，到后面才慢慢的应用上去，就是像这样一个效果，还是很神奇的。这个你们可以多尝试一下。正方形的话就是正方形的，你可以想象它这里有一个正方形，然后上斜坡它就是上斜坡，下斜坡它是下斜坡，它就是一个效果的影响。然后这是它的一个用处。我们需要改的就是一个偏移，K一下帧，然后我们的形状就是正方形就可以，然后平滑度给它改成0。这样就是卡顿的打字机，然后这个效果就做出来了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阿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